人类讲春天也无心，阴晴不定的天气，稍有不注意就容易感冒。打喷嚏是过敏还是感冒？在季节交替的时间，是病毒感染的好发期。如何区分过敏性鼻炎以及感冒？来听听医生怎么说。所以病毒喜欢湿冷的天气，比较常一些病毒的感染。过敏性鼻炎跟感冒最大的差异是，它可能有一个诱发的因子，通常是你接触到了一些过敏源，例如有些人花粉过敏、尘螨过敏，或者有些人甚至对温度的变化，太过剧烈的话，就会引发一些流鼻水啦、打喷嚏啊、眼睛痒啊这些症状，大概就是比较偏向过敏性鼻炎。那至于感冒的流鼻水啊，通常它比较少合并一些眼睛痒啊或者皮肤痒的一些症状，它可能会有一些喉咙痛啊，或者比较剧烈的一些咳嗽。当然，假设他有发烧的话，那当然就更比较偏向它是一个呼吸道感染。其实就是均衡的饮食最重要啦。当然可以补充一些维生素 B 啊，这些当然对我们的维生素 B、维生素 C 有助于我们身体的一些免疫。增强身体抵抗力的不二法门：均衡的饮食，多补充维生素，适度的运动。记者曹静怡、袁岭采访报道。